嘿，小小咪，又到我们的故事时间了。今天要讲什么故事啊？圣诞节倒数24天。对，我们现在开始倒数，对吧？每天读一篇故事。今天已经是倒数的第22天了，也就是过了2天了。请问今天几月几号呢？12月3日。对，星期几？星期四。没错。好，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赶快来看一下今天的故事。12月3号呢，要读什么呢？第三篇是，好可爱哦，北极熊戴眼镜。为什么北极熊要戴眼镜？他近视眼了吗？他看书看太多，还是看电视看太多了？哎呀，他真的戴着眼镜了。你看，北极熊戴眼镜，你为什么要躲在冰雪里啊？麋鹿艾利克问他的朋友北极熊奥斯卡。因为我觉得自己好丑啊。北极熊回答，并指着他脸上的眼镜。才不会呢，艾利克接着说，戴眼镜很方便啊，你可以看得更清楚，这样就不会掉进洞里了。所以麋鹿是怎么样比较正面的人，他会往好的方向去想。奥斯卡摇摇头说，哎呀，其他的北极熊一定会笑我的。你有看过北极熊戴眼镜吗？艾利克回道。奥斯卡，总是有人得当第一个啊。说的没错，有时候你当第一个反而变成是什么引领潮流的人。奥斯卡不满意的说，你这样说只是想让我觉得没那么糟而已。艾利克摇摇头，才不是呢，我们麋鹿也不会去笑第一只没有脚的麋鹿啊。没有脚的麋鹿？奥斯卡说，哪有这种东西啊。那是因为你还没有看过没有脚的麋鹿啊，艾利克回答。谁知道呢？搞不好100年后，所有的北极熊都会戴眼镜。有可能哦，他们全部都近视，看太多电视。奥斯卡听到后，笑到眼镜都掉了。没戴眼镜的话，他什么都看不见，艾利克的脸也变得雾雾的。他把眼镜戴好后说：“也许你是对的。”没错，艾利克回应。于是呢，他们开心的一起去打猎，而且奥斯卡没有掉进任何一个洞里哦。应该结束了，对。所以你觉得这个故事怎么样？我觉得很棒很正面。所以你很多事情都有正面、反面、不同的面向，看你怎么看啊。如果你一直去用负面情绪看，你就会觉得戴眼镜好麻烦哦，然后别人可能会笑我。那你？像我对我不会觉得我戴眼镜怎么样，它至少可以让我可以看得清楚这个世界，看得清楚我想看的东西啊，所以我就不会掉到洞里啦，是不是？看得清楚你的，看得清楚我最爱的女孩小小咪，好恶心。看得清楚那个什么爷爷奶奶，你的爸爸妈妈，当然就看得清楚每一个人，还可以看得清楚这些书讲故事给大家听，对不对？讲给你听啊，主要是讲给你听。好啦，这就是今天的故事了。北极熊戴眼镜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正面的去看所有的事情哦。圣诞节倒数了22天了，接下来明天我们再继续讲吧。再见。